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凯迪拉克的后差速器。这个差速器呢是粉丝朋友寄过来给我们维修的，可以看到里面损坏的非常严重了。它主要的问题呢还是轴承损坏导致的异响。在拆之前呢，我们先把表面清洗干净。这颗螺丝的话，它是反压的，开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现在这个差速器我们就全部拆开了。损坏的配件呢，主要就是这些轴承，像这些盆摞齿的话，有轻微的磨损，但是不影响使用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把这些损坏的轴承更换成这种改进型的锥形轴，受力面积大，就比较抗造了。现在这些零部件我们就全部清洗干净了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组装。装轴之前呢，这个隔套一定要记得放上。现在紧完螺丝，我们手动转一下，纵向丝滑。到这里，这个差速器就维修完成了，干货都分享给你们了，别忘了给小弟点个赞。